老是咳嗽是怎么回事？如文医生特邀专家任辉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一附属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主治医师。如果大于8周以上的咳嗽，我们称之为慢性咳嗽。那么这一类的患者呢，它的原因呢也是非常多的。最常见的，比如说我们经常会听到的老慢支、肺气肿。那么这一类的患者，他会告诉你，我可能常年都会咳嗽、咳痰，甚至有气短的症状。而一到冬季天气寒冷的时候，症状会非常的明显。那这是一大类常见的原因。那么第二类呢，就是年轻人比较多见的青年人或者是中年人咳嗽会有一些特点，比如说干咳无痰，往往还会合并有过敏性的鼻炎，多在夜间的时候咳嗽的症状比较重，遇到冷空气或者是吃到了一些刺激性的食物，闻到了一些刺激性的气味的时候，咳嗽会非常的明显。那么这一类的病人呢，我们要考虑有没有咳嗽变异性哮喘的可能，需要我们到医院来做进一步的检查，帮助我们进行鉴别。那么第三类的话呢，还有一些支气管扩张的患者，那么这一类的病人呢，也是会表现为长期的咳嗽，但是它有一个特别突出的特点，就是往往会伴有大量的脓性痰，而且这个气味的话也不是太好闻。那么第四大类也是我们需要最引起我们重视的，可能是有支气管肺癌的早期的表现的时候也会出现咳嗽。所以如果我们只是在感冒之后出现短暂的咳嗽，大家不用太紧张。但是如果您的咳嗽千言不愈，时间很长，超过了8周，一定要到医疗机构来进一步的查明原因，做到早诊治、早治疗。